你不是一直都想知道我身上藏的秘密是什么吗？父亲打够了吗？怎么？我既许诺，便不能背信誓言。站住！你个不忠不孝的内孙！在我看来，华先生在金殿上直言不讳才是忠。父亲与华公同朝为官，父亲同我论何为忠孝。我也想问问父亲，何以为官？何以为人？你今天非要打死你不可！爹！哎，行了，爹，你把哥打死了，咱家就没人去应举了呀！你给我走开！爹，不能再打了，爹！这沈家小子有没有个准头啊？这可怎么办呀？再晚了就见不到了。祖母，不能再耽搁了，再耽搁一定会错过。可是沈家小子不来，怎么去啊？老钟的腿刚好一点，走还走不动呢，谁来赶马车啊？是啊，这我去吧。芷儿，你何时学会赶车了？我不会，但是试试总比不试强。我从前跟着祖父走南闯北，也是坐惯了车的。钟叔每一次驾车，我也都在旁边看着。这不管是人驾马还是马驾车，跑起来就行。真的能行？只是这车上现在堆了许多东西，可能坐不下其他人了，只能我自己走一趟了。那你路上一定要小心，实在追不上便罢了。我尽力。姑娘，你这些袄子太轻了，得有一个人压着车才不会掉下来。就你聪明。走啊！就算忘穿城门，也没人敢来这儿。等一下，有人来了。险些就没赶上了。你是花家的？一点心意，喝个茶。我同家里人说几句话。得，今儿我算是看着西西景了，一个小娘子跑这儿来送人。继续吧。你怎么来了？他们呢？赶车的老周呢？钟叔近日腿脚不太好，这车太颠簸，我就替祖母他们来了。祖父，这北地不比南方，家里准备了些棉衣。侄儿，抬起头来，看着我。
祖父，家里出事以来，我从来都没有哭过。那是自然。我们侄儿是个顶勇敢、顶厉害的姑娘。你放心，家里现在有吃有穿，也有住的地方，大家都很好。好，我放心。爹，不离还好。家里43口人，每个人都有份，还要劳烦爹和叔父们把这个信带给大家。我一定会照顾好大家的。那女子是什么人？怀正的孙女儿，先前同沈家议过亲的那个。孙女儿，哼，倒比那老匹夫有趣些。真和善。罗宇，你娘还给你带鞋了呢，来，我给你穿上。我好想我娘，好想我国宇，娘。你娘也想你，但你现在是个小男子汉了，她要是知道你哭鼻子，该担心了。侄儿，怎么样？这个是四婶亲手缝的，你要好好穿。自然是他缝的，这么歪的针脚，也找不出店儿。四婶她怎么了？她本来要来的，被我抢了先。我来的好，可不能让他看见我这副样子。哎，你回去之后可要替我好好说几句好话啊！你就说，四叔他精神好，又想得开，一顿能吃好几碗米饭呢。张着豪情，要被心花磊落。哎，酸的我眼泪都快出来了。四叔坐。侄儿，你记着，青崖书院后山有2棵大槐树，是你出生那年我在那读书，顺手种下的。我走之后，记得常去浇浇水，松松土。记住了。四叔，这次这案子是谁办的？季秀司吗？襄王员工建立大理寺，季秀司找回家之后，我们就落在襄王手里了。畜生！喝酒啊！我素不喝酒，但这碗酒我一定要喝。诸位，西出阳关无故人。吃饱喝足了吧？该启程了啊！几千里路呢，再拖到什么时候？大家放心，家里我会照顾好的，弟弟妹妹们、婶娘们，我都会照顾好的。祖父还有什么事情要交代，侄儿一定办到。祖父只希望你未来自己能过得快乐开心。
了，走了，走了。驾！驾！这七秀司人过来做什么？案子不是早就转过大理寺了？打头的那个，竟然是七秀司使。你要做什么？破开他。是，不许碰他。你是来找我的吧？没错，还请花公介说话。是，快走，我没事。县官上任，这是来寻我错了。自大清开国，今日蜀金坐镇大理寺，多我一个亲王，也不知官家是宠我还是憎我。走，去看看，他能寻出什么错来。司使有何事？花公可还记得，当年上元节灵王府那场大火？记得又如何呢？花公曾前来辞行，身边跟着个7、8岁的孩子，是晚辈，还是同仆？何故问起此事？关乎一桩旧案。年月释翻，这些年我到处奔波，换了不少同仆，都散落在四海。真记不得司使说的是哪个。先生可否再仔细想想？若是有意隐瞒，倒叫我有些好奇了。司使，问献王殿下恩。这案子接在我手上，今日便来看看。不料司使也在此，真是巧啊！听闻殿下勤勉，果真是事必躬亲。小王心蒙圣恩，自要昼前夕替，不敢有负管家。不知这些犯人是如何触犯了司使，先让司使亲治啊！犯人出城，例行搜查而已。陈情，搜。是。司使有所不知，犯人出城之前，殿下已命人细细的查验过了。大理寺嚣张什么？也非给你搜出个错漏来。本王还有事，司使请便吧。这两个虎狼相争，倒拿花家人来回折辱。好，有东西。银子啊，这也有。先王殿下恕罪，我等视察，自愿领吧。这就是殿下所谓细细查验过了。这怎么回事啊？将这2人给我拿下。是。哎，姑娘，这些民衣是我带来的，他们不知情。民女有罪，不敢欺瞒殿下。司使可听见了吧？竟是位莽撞的小娘子。说起来，我与司使今日的误会，好像是一段风流佳话了。殿下请便。殿下，这小女子该如何处置？她有什么大忌，别拿来问我。是。
将这刁女子押回衙门，打10个几杖，放了。是。不行不行，这银子是我的，你们不要牵走他，放开他！放开他！十二，十二，放开他！12，放开他！慢着。3000里北上是官家定的，可这人是我七秀司拿的。今日我便把这些性命交托于你，若是路上少了一个，就拿你的命来抵。是。走，快点，走啊，走，快走，快点。哦，那咱们回寺里。我另有事做。走吧，3000里，路不好走啊。侄儿都不怕，咱怕什么呀？前途尚有关山万里，痛快！君不见，夸父逐日窥于渊，跳亮北海超昆仑，披霄绝汉出汉莽，撇列左右移星辰。怎么只有你一个回来？纸丫头呢？那天茬子忽然来搜身，我不知道怎么的，我看见从大老爷、二老爷袍子里搜出了夹带的银子。天杀的！他们是有心栽赃我们吗？家里穷的连蛆都不生一只，哪还有银子往袍子里塞啊？三夫人，我看得分明，那钱真的是从袄子里掉出来的。你们，只说结果如何？后来来了一个大官，身后跟着一个老宦官，说要把大老爷和二老爷抓回去。姑娘见了，说跟他们没关系，然后就要替老爷们顶罪。现在老爷们已经出城去了，但是夫人，姑娘被抓走了。我的侄儿。是你啊。伤势如何？病人是你家娘子？是，先生放手医治便是。这便好说了。你看这手杖，你二人不是夫妻？虽有婚约，尚未过门。年轻人呐，等你们往后有了夫妻之实，就不必这么害羞了。先生说伤情吧。这杖伤虽看着吓人，也着实受罪，不过好起来也快。只是现在需要先清理伤口，再服伤药。有劳先生了。娘子忍着些啊，这伤口不清洗干净，日后会溃烂的。
哎，别扯，别扯。先生留步，多谢。回家后，郎君需好生照顾姑娘。若是陌生男女问诊，怕有不便，这才撒了个谎，见谅。明白。那日过后，七秀司有没有再为难你？没有，我还以为你回北地了。我在皇都寻了份差事，不回去了。在北地待久了，在京里待着，会不会觉得闷？说出来不怕你笑话。刚回来那几天，我感觉连气都喘不上，处处被拘束着，就像被关在笼子里。那现在呢？现在习惯了。我刚才看你从衙门里出来，可是遇到什么难事了？仕路多艰，看来我们运气都不好。你若是想回去的话，我可以送你一程，就当报答当日搭救之恩了。不必客气，我只是想随便走走。那刚好，我近来无事，可以陪你随意走走。你受了伤不方便，上马吧。遮一下。你怕是遇到难事了，却不是衙门里的事情。何以见得？受了伤不回家，却来山里，难道是要来自寻短见？也不是什么难事，只是有些累了，走不动了。倘若你在一艘船上，这船行在海里，船上的纲手、舟师都离开了，只留下一车哭哭闹闹、吵吵啼啼的渡客，听着不太妙。可不，你知道，倘若你也走了，这船必定会卷进漩涡里。你一时心急管了，这群糊涂客把你害进了衙门，打得皮破肉绽。哪怕你跟他们说我有方法，听我的，他们也不相信。你若生了翅膀，不如振翅飞了。天宽地阔，就不用再操心水里的事了。这倒是个好主意。这船上的人，同你亲近吗？虽说一起在船上生活了好多年，但其实都是各过各的，除了骨肉至亲，来往的也少。和你最亲近的纲手已经走了，之前都是他在这里苦苦经营这艘船。倘若真的弃之不管，心里会愧疚。那倘若你把心一横，劫了这船呢？那可是好大一艘船，好多的人。要是我一个人掌舵，怕是会累死。但我也害怕自己的一片苦心白白浪费。我就不该问你，原本是一个人烦，现在倒好，变成两个人都犯愁了。要是这么犯难，不如志同钱吧。这世上千难万险，能用钱解者十之八九。你带刀了吗？我来吧。酒。
是四叔的字。成明2年冬，长兄平与得女，眼明如秋水，玉雪殊可爱。女直方牙牙学语，见人则哭，见鱼则笑。击掌，常随于衣，如小犬随人。余闻男人有女，既大酿酒，既禄，亦于坡中不复发矣。侯女将嫁，因觉坡土，取供贺客，男人谓之女儿酒。阿指上幼，余无以为赠，为积钱买10洞春酒18坛，亦于青崖北坡下。但愿阿指平安长成，无忧无虑，家得家训。这些酒已经埋了15年了，才想起来家里人买了几坛酒，挖来看看。只是看看。我想把这些酒给带走，郎君可否帮我？娘子，这些酒拢共能当170贯，这是17张交子，您收好。我单取2贯钱。好。怎么还留了一坛？这坛酒送你了，全当是陪我同游的答谢。谢了。这又是？总不能叫你白白出力气吧？你刚归京不久，生计不易，你就不要推辞了。你人还怪好的。你就不要打趣我了，还要劳烦你把这车还回去。那你呢？我就先回去了。天不早了，坐车回吧。不了。花府查封多日，你现在没了住处，身上又是钱又是伤，怎么回去啊？你怎么知道？花相公获罪，举臣皆知。初见的时候我就知道你是谁。上车。这儿没有人烟，道路颠簸。你要是坐不住的话，就算有人看见，我也实在是撑不住了。再坐一会儿，恐怕要栽下车去。这里也没有树可以靠，只好借一下你的肩膀。对不住了。那你怎么就这么放心，让我来帮你挖这个酒？不放心也没有办法，家中尽是妇孺，没有一个能出力气的。别说是搬酒坛了，纵然是挖，也挖不了几寸。便是有，我也不敢让他们知晓。知晓会如何？一来家中人多口杂，立刻会走漏风声；二来这些钱到了他们手里，不知道会使到哪儿去。无功倒还好，要是再闯下祸，我可遭不起第2次罪。多奇怪啊！家里这么多人，竟不如你这个生人来的可靠。你就不怕我谋财害命？这些酒可是不少钱。便是不找你帮忙，我也会去雇几个力妇，还不见得有你可靠。方才我从衙门出来，满身血腥晦气，也只有你停步问我。我还是头一次知道，自己原来是个大好人，就是蠢了一点，被人骗来做了苦力。
其实，可以先不急着做决定，给自己还有亲眷们一点时间。有时候越是亲近的人，隔阂反而越深，就像隔了层纸，非等纸破了，才能看到彼此的真心。为何忽然这么说？我生平最后悔的事情，便是年少时疏远了至亲的人。那是谁啊？我母亲。这是我们第2次见面了，还不知道怎么称呼你。我姓燕，单名一个西字。燕西，今天谢谢你，我睡一会儿。这到处都没人影儿，你说纸丫头会不会被拍花子的拍了去？哎呀，别乌鸦嘴了，青天白日的，哪就能丢个大活人啊？要不明日去城里人牙子那儿问问消息？我现在就去。哎呀，别！大夫人，大夫人，你去哪儿啊？都这么晚了，这会儿倒有力气了。当初就不应该费劲缝进去。三嫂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当初我们也没坏心啊。哼，早先老夫人叫交钱，我是喊得嗓子都哑了，也没喊出你们兜里那仨瓜俩枣啊。现在可好了，都便宜衙役了。当初要是交出去，也不过是便宜了茬子，我看也没什么分别。哎呀，你有能耐，你倒来管家呀，成天绕着孩子打什么转？三嫂啊，都是我不好。姑娘回来了。娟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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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苍天，你总算是平安回来了。我被衙门打了10几仗，算不得10分平安。啊！他们为什么罚我？母亲能不知道吗？都到这个时候了，还是不愿意跟我说实话吗？不是，如果当时我同你说，你定然是不会同意的。他向来是个没主意的人，儿婶，这都是你的想法吧？大姑娘，又何必这么说呢？若你嫁了人，也会心疼爷们儿的。只是你们全然不知什么叫做流放，什么叫做北地。出了城，过了关，一到昆山尽是土匪，几个大钱就能要1条人命。你们都以为那是保命钱，那是夺命钱。不是已经搜出来了吗？那幸好是被搜出来了，我踢着挨了一顿打。那要是父亲二叔落回了献王手里，他们还能活着回来吗？以后你再也不要把银子给我了，我再也不拿钱了。横竖都是我错了，是我错了，我就不该把钱都给你。纸丫头，你要论道理，去找衙门论，别跟家里人论。三嫂就是话赶话的，这个家就不是个讲道理的地方。我早就知道了，我累了。哎，你这丫头伤成这样，你要去哪儿啊？赶紧躺下来养伤啊！你。涛儿，你回来了，老远就闻见酒香了。眼睛贼得很嘛，这么小的碎银缝在袄子里都能找到。那可不，咱从小就生了一副好眼睛。眼睛这么好，不用可惜了，送你个好差事。哎呦，那谢头。从明天起，
不用在司里卯着了，给我换班盯着花家。花家，盯紧一点。若是再出现今天这样的祸事，提着脑袋来见我。是。还有，去一趟永昌当铺，今日收档的17坛酒，只许赎到，不许变卖。是。四婶，你愿不愿意同我一块儿走，单独过火去？咱们还得带上包下塔嘛，免得被三夫人发卖了。怎么突然说这些啊？从前我总是下不定决心，要顾着花家的门楣，顾着祖父母亲，乖乖地长在笼子里。如今什么都没了，但只要我还是花家的孙女、女儿，他们就当我是不顶事不吭声的小丫头，连薄邻薄里的话都比我要谨些。不破不立，我不能再惯住自己了。原来我们侄儿是觉得委屈了？不是这样的，四婶，这人本来就是要自个儿长大，自个儿寻路，自个儿生老病死的。这旁人能同路的就同路，不能同路的就散了，何必非要拉拉扯扯的呢？你从来都比我想得多，想得明白，你说的都对。可方才三夫人有一句话，家里不是论理的地方。你才刚回来，不知道这一日家里都闹成什么样了。老夫人因着你的事儿，豁出脸去叫苏嬷嬷进城去托人。老夫人说，已经到这田地了，除了人再不剩什么。说是一屋子长辈，连个小孩子都保不住，就白活了。不能为了爷儿们把你一个小丫头给搭进去。你看看这会儿，你是不是就比爷儿们紧要多了？我再同你讲，苏嬷嬷带去疏通的钱，都是三嫂偷的，旁人也真是一文都没有了。三嫂卖了玉珠，又心疼又同自己怄气，夜里还偷偷掉眼泪，剩下一点钱都想拿来救你。他拿了多少钱，我都可以还给他。你个死心眼儿，这哪里是钱的事儿呀？我再同你讲，一早报夏回来报了信儿。大夫人你是知道的，两脚没沾过泥，出了门连南北都分不清，更没同生人说过话。我都没想到她真能摸到衙门去，吓得哆哆嗦嗦问你的去向，又一路哭着回来，脚都走肿，说你从衙门出来就没了踪影。周叔站都站不起来，拄着棍子就要去寻你，大家伙都急坏了，上上下下都进城去寻你。家里只留下我照顾老夫人。他们都去了，那不然呢？你是自家人，难道丢下你不管？三嫂把丫鬟们都带走了，二嫂数年如一日，天不亮就压着脖里去读书。今日呀，连这功课都舍下了，晕头晕脑跟着去寻你。秦姨娘最好笑了，要去庙里问卜，病急乱投医，拜了个送子娘娘庙，被三嫂啊一顿数落。没有人告诉我这些。他们都是长辈，为小辈奔忙是应当的。若拿到你面前邀功，那多没脸面呀！三嫂那样的人，这辈子哪儿低过头呀？所以啊，我只想叫你知道，你想的都没错。可一家人过日子，有时真没什么道理可言。他们都是内宅女眷，是没什么本事，但独个儿遇到事儿了，回过头来至少有人在家等着你，替你着过急。我知道了，四婶，你容我再想想。这哪来这么多被子？给你你就躺下，问这么多干嘛？我不要，拿走吧。别乱动！小小年纪就这么不听话，板子打在身上血淋淋的，就敢往稻草上睡，寒气入了肺腑，就别想好了。
芷儿，就听你三婶的吧。这些日子行住坐卧，你要注意些。我跟你二婶睡一起，挤一挤，还暖。那柏林呢？李哥可以同柏林一同睡，都这么大了，也该封床了。对，我俩挤着，一点都不冷。芷姐姐，你快趴下吧，你这伤我看着都疼，不垫后些怎么睡得着？我跟姨娘一块睡，不冷的。是啊，芷姑娘安心睡就是了。你就睡下吧，等你伤好了，把被子洗干净还回来便是。